哎，独栏山脊，赏美景。哇，那个，独栏山。聚乐山庄早餐，它那个绿树的。聚乐山宣传的。好、oh, ，谢谢谢谢聚乐山庄。Yeah. 聚乐山庄。你们两个先拍吧，对夫妻的夫妻这样子。哦。Oh. 哎，要听起来，哇，一二三。妙。对对，这样子，一二。美国来的的确是比较怕冷，穿那么厚。他要靠太太。最近体会哈，照相。要靠背，不要靠。哎。恩爱夫妻。记得山庄哦，这个背景不错。来看这里啊，一二，山庄，一二，可以啊，好了，一二，租车行那边看到，来，一二，他干么诶？来，来，下一个，你看这景多美啊，一二，我问题是那个。哎，我等一下，好，哎，是，对啊，这个是好像没盖子才长的，对啊，它这样长那么大，来看这里啊，来聚乐山庄，是的，对，一，聚乐山庄，这有一句在那个，镜头，一，二，护照。见识一下，哎，来，哎，好，下一个恩爱夫妻，下一个落水田，每个都聚乐山庄，落水田。来，台湾买的菜，对，刚来的，买的那个。这叫田耀清。好，因为他比较胖。你们没有穿错了哈。有山有站起来，照起来哈。水王，聚乐山庄桑兰。过了。好，你不要那个咖啡豆没看过。女妖，月关咖啡厅，月光小站，然后电影叫做《月光下》，我记得。对。夫妻，啊，这个。月光下，我记得。Hello， 看这里。好像阳光要从那边出来了。黄色的还有果子，还有果子哦，哎、欸，你去看那个果子。对不起，我是以旅人蕉为那个哈。旅人蕉。旅人蕉。旅人蕉在旁边哈。旅人蕉。旅人蕉。山上，然后又有海可以让你海景下照。出太阳了。出太阳了。先画这个是漂亮的玛格丽特。比你高啊，不要紧的，没有关系。好，一二三，新东厂，东兰糖厂，安尊呢？别了，漂亮啊，渔港啊，海边，漂亮的海岸线，金钟吗？我们是在捕蜜月啊，来。哦，苏牧师在捕蜜月。你好。
好。他没来过这一带啊。这里多钱？看这里。富里花海。这是单行道。摇摇晃晃。富里花海。博朗大道，然后他有卖博朗咖。博朗大道，哈，福林，你不要做这种危险动作。哇，哇，有这么大，四十分钟了。博朗大道。平均那个脚要放在灯子上了。好像是要上山景了。要快到路。有没有办法快到路？要居中，要居中。哦。再看这边的。我哪知道？这样好，这样好，这样好，这样好。快快。这样好，这样好，这样好。要跪下。好，预备。一二三，好，摇一下。博朗大道，摇一下。你要喊的，我才知道你。一二三。我们太小了。人家以为你只是，因为我们是跟着框。哎，看我，这样很好，这样很好。好 ，OK， 好，下一个博朗大道，不用不用不用，哦，好来，我们全部都围在博朗大道，一二三。